大家好，我是有技术的锅炉工。今天呢，来我岳父家了。这初春的北方山区还是有点冷啊。到我岳父他们家呢，一摸那暖气凉了，是吧？停了。他们去年呢买了个空调，是冷暖的。当时呢，我就建议他们买个空调。我说这暖气是吧？到了春天的时候，该停就把它停了，烧煤也麻烦，而且呢也贵。那个冷暖空调呢，冷的时候呢就开会空调，是不是？一直没接电呢。刚才呢，我临时把他那电给它接上了，开了，我大家看看啊。你看看这农村这老人，刚开始我看他不知热，我这一看呢，这室外机给抱着呢。这农村老先生吧，他当东西，你看，这空调这室外机抱着，它这风吹不出来，你想想。它能制热吗？这石头墙是吧？然后大家出来，我这室外机装的有点低呀。打上屋里面看看，这农村老年人是吧？这室外机还给它包上了，2000多块钱呢，心疼钱呢。所以说呢，当东西啊。你看这烟囱，这是那燃煤采暖炉的烟囱。这回行了，这回双套供暖系统了。你看看，这都是这烧了一冬天的煤灰呀，这家可不少啊，这没少烧啊，得2000来块钱的煤呀。小狗，装粮食的大墩呢。看这空调啊，长虹的，哎呀，这小热风还是真舒服啊！这暖气已经停了，冰凉啊，这回行了，是吧？再冷了呢，偶尔就开这空调。北方农村，闺女啊，闺女，我来访问。